人到了吗？我在上，现在负责这个案子。这市场工作那么多，你为什么非得干这个？上车，继续找，快！良心。一个比一个惨，这种情况常见吗？我对你个人没什么意见，也不关心你过去经历过什么。既然你是来协助我办案的，就得照顾我的帮手，懂没？懂了。但我摸摸照顾这个人，看这个人什么来的。我心中却我心事再见，别看了。昨天领导说过，明天调回市里，以后咱们俩各干各的，互不干扰。不会轻易。我不希望我身边任何人出现任何危险。我只要跟你说清楚，二不讲情面子。你们人呢？人呢？人呢？我这儿都死了，过不去了。停车！停车！希望你最好能够暂时回避这个案子。你也觉得我做错了是吗？他们从哪儿知道的这些？